这么着急投怀送抱啊？不如早点搬来合住。同居，没想到秦昊也是个色胚。瑶瑶，这事儿你绝对不能推不，他要是敢，我就……沈双双，你少多管闲事啊！说不定人家瑶瑶乐意的很呢，不光乐意，还乐意至极。喂！ 顾子俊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们瑶瑶是那种人吗？她能看上秦昊那个死人头？我们谈谈。 看到了吗？我说什么来着？如影随形，如胶似漆，难舍难分。闭嘴吧你！本店已打烊，慢走不送。那手机不要了。 给我！你，我们现在是合法夫妇，怎么，老婆想要更亲密的称呼吗？ 这么着急投怀送抱啊？不如早点搬来和我住。你给我闭嘴！你，我叫你色胆包天！我告诉你，我就算是出去流浪，也不会跟你这种变态住在一起的。变态，臭流氓！别跑啊！你别跑啊！你，你给我等着，迟早让你搬过来和我住吧。